好，相对的，如果这个声音经过编辑经过混音，经过各种各样的处理之后，我已经确定它是 OK 的了。那么这个时候我建议你再做一个另存新档。那么比如说这个叫做002好了。好，这个叫做002。首先呢，我还是建议你储存一个波形，这个跟原始的声音已经不一样。原始的声音可能只有你说话的声音，那么这个呢，是你已经完整了完整的把它做了剪接，做了混音都处理好了以后，先储存一次比如说叫做002的完成好了。好，我们完成储存，这个时候还是波形为什么？我也讲过了，这个完整的档案我们再存一次，让它保留最高的品质，没有经过任何压缩。然后我们再另存一个新档，这个档案就改变成另存新档改变成声音 MP3跟刚才的做区隔，刚才那个是没有压缩的，是波形档，然后直接把它存成，档案名称还是一样，但是我们改成 MP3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存，那么准备放在网络上供我们来使用。我们直接选好了以后，档案名称一样，接着按储存。好，这个时候它会需要一个储存和转换，转换成 MP3 格式。等到这个跑完了，也就 OK 了。那么我要提醒大家是，这个档案的时间录制的越长，档案越大，它跑的时间需要越多。那么你需要耐心等待。那么当转完了以后，它会问你要这个档案已经改变了，你需要另外存吗？其实现在是可以按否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刚才那个我们已经存好了，那么这个 MP3 档我们也已经存好了，这个时候按否就可以了，不然它还要再跑一次那会花掉一些时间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按否。这个时候也不需要再动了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关掉，这样就完成了关于存档的部分。谢谢大家。